2024年7月18日，今仔日是礼拜四哈。啊，今日整个台湾的天气呢，啊，这个气温拢真高，拢真热啊。这个做北部、中南部的所在爱注意哈，区域的所在部分呢，会出现着37度以上的高温。啊，过到过了又完同款啦哈。啊，这个局部所在包括着山区，也就是讲叫局部短暂雷阵雨。故你行到6月13日，啊，那气温的方面，对北到南温度17度到2到37度吼，这是咱天气状况，欢迎众朋友来做一个参考。好嘞，感谢啊，今晚呢，咱就来家进行着今天的直播，咱开始大家看新闻哈。来，首先咱们来个看啊，这个家人哦，把面市场吃公牛呢。讲一困头安尼吼，从第二道吼，诶，这个啊，罢免诶，连输输安尼寄出20000份啦。寄出去的原因就是甲你问讲，你人有住伫遮无？你有同意要罢免无？当当西西问一挂五四三啦。你只要所谓的杂询单，你若无寄回倒转来，因这个家人市啊，选举委员会已经呛底啊。会当作结婚都无效啊！但是咱历年来咧罢免啊，连署的过程当中，无人安尼，无人用安尼算的啦吼。啊，如果这20000份啊寄出去，真正有足侪份拢无寄回倒转来的话啦，那咧家人市就甲当作这是无效的连署，安尼中央选举委员会唔知要哪处理，咱唔知一批人个听过嘛？你讲家人市选委会啦，即马当咧查对着家人市长贾公娘罢免的连署人的名册，这里呢已经寄出了第一批的查询单啊。啊，进前有传出吼，家人市市委啊，这个选举委员会打算要寄13000份啦，结果昨煞传出讲寄到20000份啦。三大公民听了行动发言人李安勇以前表示的，讲确实是有听到这款的传闻传言。如果那是真正安尼从的话，家人市选委会就是少想要没收家人人公民罢免权，已经严重违反行政中立，呼吁较站实的选来勒马。对着家的这个家人市选举委员会人员。无接电话，嘛无法度人知影吼啊，因会用伊去对答。你按用伊技术咧讲啊，讲传言来自真侪无同款的管道，恐惊唔是空嘴无舌的哦。这互人真惊吓，又搁互人真受气啦。公民团体已经赶工来咧制作图表，要来教导收到这个查询单的民众，要安怎样啊正确来回复。唔好和家人市选委会因的企图心来得到成功啊！参与罢免连署的民众表示，讲如果连署人现在所住的所在，并不是身份证顶面的户籍地啦，也是讲一寡吼阿公啊、阿嬷啊，伊也唔知影要安怎回复这个单啦，也是讲吼有人惊麻烦啊，分段寄归函。啊，那呢？罢免贾公明这个案件，有可能会向佮做掉去。李案容易咧讲讲，当年罢免韩国瑜高雄市选举委员会寄出2000几份的查询单，恢复率差不多一半啦。如果家人市选举委员会那寄20000份的查询单，恢复一半，佮再扣除一寡资料填写错误的罢免的案件。真有可能就袂过关啊！搁再讲，那是对43000份当中寄出20000份查询，完全无符合这个比例原则。另外，这个民进党吼，家人市议员陈文鼎伊就安尼讲呢，伊讲这两天有里长来要求民众来签署吼查询个人资料被盗用的罢免人数书啦。少想要制造无效的人数分数，伊即个背后有黑手来创一寡吼反罢免的小动作。嗯，这个第二，那叫什么？他起来吼，
甚至唔那无法用哦，迄些是各行的。那今麦讲要寄两万张的这个查询单出去吼，这照这个新闻那个拍啦，今麦是属于传闻就对啦。就是听伊讲要寄两万。熟悉这种代志。那事实真正寄两万出去了后呢，那无回，也是安怎？因为特别在时动无效的时阵，这个时阵咱都唔是问家人的这个市选会。都不是问家人市的选委会啊，咱就是爱问中央啊，问中央的中央选举委员会讲，啊，恁怎么是安那？你拢无伊个母，恁妈爸负责伊安尼就对啦吼。啊，结果我拄在那看啦吼，中选会出来讲话，讲啊，哦，中选会真正欺骗不得了，真正，讲真的，中选会讲必要的时阵，我来进行调查。什么叫做必要的时阵？准备讲适当的时机，我来调查概率。啊，即摆来讲必要的时阵进行调查。你中选会应该主持入去第一选委会。对啦，应该平。这个你小家，这个派人不一样嘛。派人不一样嘛，这个都管起来了嘛。因为要看些不带风嘛，对不对？对啊。还是话无带无字，话面有传出掉出来的这个三呢，这种呢，一个记者那早去问了对啦，问家人市的市选委会哦，他问讲。外面咧传说讲，恁要共寄查询单差不多两万份，啊，对着这件代志呢，台南市选委会总干事啊，这个姓张就对啦，伊讲无啦，我唔知有这个代志啦，啊嘛无多评论者，我咧寄飞雕伊唔知影呀，所以即摆佫伫咧传闻当中。但是佮既然伊用这个传闻啦，下日主管机关中央的选举会、选委会，你得爱。你了解了嘛？对啊，啊无上解好，那无上解好。嗯，啊那有，从咱开始全部拖出去，我们出站嘛，对不对？谁开始谁在站嘛？我上行嘛？哎不，没有，这个大哥，我通过作者解释的咧，就讲这个社区第一遍那叫插头的时阵，大家测是测插啦，你呢？当然啦，啊是插啦，做怎样？除了啊第二遍就是插头。大家在咧买这个，这个插啦，啊，想刷买这个波段咧，我来这小区车波段咧，对不？啊，你是拉顺咧啦，那时候又够插啦，你。第三遍啊，搁再调查他的时候，无人咧买插啦，大家买波段咧较紧插啦啦。我治安是安那较乌加阿咧，啊，即摆就是阿咧嘛，即摆你即摆讲老板咧，这个消息一传再传，一直出来啊，啊，食过牛想要动这个把柄男要干干路，要好意思，这个把柄男无钱，大家都知嘛。嗯。阿龙在的时阵，已经一遍过一遍，一遍过一遍，一寡小动作，一直咧做的动作是啊。你中央选举委员会到这样时哦，今仔日哦，阿个咧讲必要的时阵会进行调查加处理。我们来请教一下，什么叫做必要的时阵？请回答。点咧？应会出来，你不看吗？都无听讲啊。哎呀，都无多应啊。什么叫做必要的时阵？所以未到尾啊，打开始是未吃过牛咧。啊，打开始是咧骂计那个台南市的选委会，到尾来就骂你这个中央选委会无良啊咧，来就骂你到尾来就骂你无良，啊，旁边到尾啊，说变成拢民进党在冲啊，为啊当路仔啊，要变阿妹啊，了不起你这了解啊，什么叫做必要的时候？吼，听到这个你用作诈的，你敢来啊？啊，这无必要吗？哎，这摆都无够必要的啦。啊，既然啊无够必要，主要是表示这摆伊要给你冲这个，无必要嘛，无必要中央委员会去。无必要中央出手嘛，啊，无必要。啊，这摆这个是避免性啊嘞，啊，避免嘛是不必要啊嘞。对啊，啊，所以你要增加可以。变成这个人数无效、未过关，系啊。啊，然后大家在嘛火的时阵，你才要来吓，啊是你要骗面皮，唔能发生这个代志。嗯。啊，然后因为这人数寄出去吼，嗯，是超过这个在那个依法定的门槛，超过几万瓦分那种门槛的款啦。对啦。地少分的，对啦。啊，你讲啊，你第一我睇啦，看变成这个公道无效，嗯，这个法律无效，嗯，啊，迄个时你就要改一班的哦。嗯。都奇怪的，这做官啊，你做歹看这做官做朋友就是安尼，你敢唔知啊？杂死人来，你都做些做官朋友。哈哈哈！哈，大家我拢在讲屁话，你讲正经大事啊？你，我这讲正经大事，你也讲咧，你也讲咧。为什么咧？
一天的话，你今天到底是哪年会有啊？无什么做卖做，无大换一个到起那个钱，做差不多八年，我无爱去做大时间啊。你应该是对迄个什么人啊？对迄个蔡门做总统开始就伊啊嘛，一直到到今麦拢还袂换嘛。啊，偌清楚即回去你的时阵嘛，无看着讲对中央选举委员会要有啥物调动无嘛无啊？啊，有可能。可能民进党感觉讲阿英都做了舒舒适适啊，平平稳稳啊，啊，所以就无想着去一特别换人啊。我即摆看起来都完全无魄力啊，完全无魄力啊。咱卖讲我要挖假东点嘛，我要挖假假高岭那边，还是我要挖伫巴勒那这边，咱卖安尼啦。但是你讲过啊嘛，讲无人安尼嘛。对啊。哦，啊，既然无人安尼，即马有这个传闻来啊，你就是爱落去了解啊，去了解看卖啊，吼、哦，甚至甲假高岭也是那个所谓迄合作都在背，那个总干事甲起来问啊。啊，总干事来，又搁有来应讲，无老无清楚啦，啊，电话甩乌样的，就让他们买了种假东西哦。你都弄假规条查中端，我是主管的，我是监督机关的，别人未带门，阿先阿未带门，就话佮未带门聊，你咪。这但是中央那无法哩，看你讲出个了啦，他们应该出来。都冇灵啊，哎呀，应该出来。搞不灵，都系搞灵。应该不玩了，哦，应该不玩了。对，就是是。好，啊，既然拿呢，咱就来啦。以后家人的迄个大面人吼，咱就是必要的时阵再来做就好啦。无啦，即摆就是看伊第二次的人数过无啦，婚宴拢有搞啊嘛。无啦，咱不管啦。你的伊即个什么叫做大牛国民团队，伊就讲讲阮人数的即个婚宴已经超过偌多偌亿啊。伊个就算讲有拍偌济起来，我就是报道等于拢 OK 无问题嘛。都已经拢讲啊做明啊。OK 啊。啊嘛，互家人人，互做些人知影讲，哎 OK 哦，无问题哦。啊，即摆忽然间。把这些物件送来到基隆市选举委员会，因这人就开始在刁难啦，刁难些刁难。委员会都是各种企业啊，啊都唔知啊，啊伊就咧变贵变快啊，变贵变快，看伊寄这两万分，伊是要哪处理啊？人嘛看出面啊，我今仔日我跟那个我底下签这联署书的时阵，对了，不一定我有多少处理呢？那这本来就是安尼啊。对啊，伊在南区的时阵，比如讲咱本来是住伫北区，啊，结果我来到东区才好咯。有可能我是我直接伫东区最初嘞。对啊。因为你北区来到东区一段路嘛，我底下最初伫东区最初都好尔。啊你，我咧签联署书是爱。相关用那个好几代呢，那可不嘞。但是你起码我加到等于什么办公室的办公，等于上班的吃头路做生意也好，我不等于看我蛮搞我加来无啊。安尼我咩来过好噶？安尼请问你阿孙多少？没有。啊，选委会讲中央选委会讲，必要的事情。哎，过去是说必要的，像过去是啊，有有人的过去。因为像韩国路法院啊，好、哦，对不对？有人是做这种去的门门。没啦，我今年啦，我今年结婚，结婚但是伊有新婚没回啊。哎呀，啊，新婚遵照啦，叫什么？对啊，啊，所以你一些钱嘛不好啊。啊，你我都结你没回，你啊叫什么？你都贵堆头开始都卖结啊。韩国路迄阵啊，要讲法院的时阵是寄出两千多张的查询单啦。啊，假果牛啦，即摆团在，我要寄两万几张的查询单，咱是用人口数来比较的。家人偌济人啊？家人较少，家人啦，家人啦，家人啊，做做啊。而且呢，家人在咧抢赌哦。讲只要有高涨的状况哦，这个是这个做啥，咱要甲你视为无效哦。视为无效啊！哎，就是来咧抢赌的。对啊，是必无效的。对对对，伊爱抢啊！哦，抢讲这种的做啥，交命的时间就超过去。就是讲，你寄到等来，我寄你了，你也回函嘛，对不对？时间就要超过去。啊，来就是我寄去的时阵呢，讲无这个人。我寄去的时阵呐、啊，讲无这个人。啊，过来就无买呢啊，这个就做啥，这种就做啥，这个杂存单。无有，我刚拄仔常常讲啊，有啊，我是好一地里家，但是我无伫遮啊，我也无伫遮，后个是按租厝的啊。咱厝头计想讲，我无去退休者啊，我无想要退休啊，我话个安尼变成无效啊。哎，这是无回答，啊是呢，伫咧这个做啥呢？回答的状况之下，又搁互伊认为无合格。啊，这个拢总办法，恁咩思维无效的？哎，刚刚咧做中央医院，看起来无呢，伊就只做个提起来呢。啊，已经公了啊，做个提起来呢。啊，问题是中央会讲必要的时阵，我哋执行掉。啊，你都办理啊？啊，咱这个都无过啊。啊，在阿兰这个，把你的调查都无搞啊。啊，咱就等必要的时阵，再搁再来讲好啦。
啊，必要休息，必要的时阵，个个来休息安尼哦。免休息，免休息，我做官人都免休息。啊，你这种都不得紧张，那紧张噻。啊，他无讲啊。啊，他无讲啊。没啊，你这样要比那个谁来啦？你这你这，你是主管机关的，那是比较大的机关呢。我这没有下。哎，现在用那个小钱，你就帮我点地孔呢。我真是。那街上视频，现在你安尼看都有听。我安尼讲。听到表卖上啦，我实是搞，我面子帮人家撇了小腿，红尴尬，你有一个职责喺度样。我直接咧转委会哦，我直接咧面即个家人市的市长，包括伊转委会，啊，你直接咧面面子当。无，我咧面李进勇家，因为表哥所谓是独立面，你是独立面啦，哦，对不对？我咧代表陈硕是面子当咧。我知啦，啊，你若要甲称赞面子当，你就要升位，啊，我袂啦，我是干阿升为表哥转委员会仔尔啦，哎，对啦，哈。我来登报一下，我来以后哈，有必要的时阵，我再来报这个新闻得了。啊，无以后无啥物好报的啊。我这诶，干嘛？我干嘛？真的，真正，你啊，人对方已经来呛家安尼啊，真正要甲你没收人的公民权，迄活动在伫咧民主自由的国家内底。没收人的公民权，没收人的法人权，话就话严重咧。伊按安尼加做了，你讲咩啊？给人取取了，加做了。啊，中选会唔加加安怎？你个看嘛样咧？嗯，哎，啊，之前咧之前个啊，没有，这个是怎么关系？你讲中选会、中央选举委员会，应该是咧看最后的结果啦。看最后结果，哎呀，你听我讲，我知影你叫时间阿彪，不是什么时间吧？啊，完了。我意思是那个，所以来看最后的结果，就是讲，伊迄个无足严重的迄种的这个问题，啊，两边有争议，但是无足严重的问题，我就看最后的结果，我再出手来做一个评断。嗯，啊，但是这个物件已经足严重啊，你听好无？对啊。从我表修理，我都卖修理啦。是对咱来讲是足严重，对选举委员会。中央选举委员会就是讲阿不差啦，我就看你结果安那，我再来处理安尼啊。委会，中央选举委员会来，委会，阿叔讲过，委会是扩大开税，扩大开税，这种发条委会啊，哎，就是委会啊，那我委会啊，伊已经甲超过阮，啊，其实是中央选举委员会这个法令是有讲安那，我会当检查顺当去甲你查一下，但是无讲，但是你若无回，我袂当甲你动手无效。哦，这个个人这个食过牛。比东西韩国如果判呢？不是他笑，笑笑，也比较的杨志强笑笑。三年养的养鸭，我就讲伊正常。哎，哪个在养？我是故意去搞的，对啦。哎呀，老细都恁那边听我讲多啊。有咧讲啦，讲内面恁两个其中一个吼是属食过牛，对食过牛里面也真无关啦。嗯。俺人讲食过牛嘛，将白面掉，伊这个单位我对无伊啦。嗯。阿妈，你唔是公务人员，我难唔系咧公务人员都冇差啊！即系咱食过年，你冇做大咩？咁我冇理解啊！不要紧，因为咱早有报过嘛，就是地方嘅选举委员会会当由地方首长，嗯，地方嘅副首长，嗯，啊，即系地方嘅主任秘书，嗯，这三种人都会当兼任地方选举委员会嘅主委嘛，嗯，啊，所以就算食过年落去兼嘛冇要紧咧，嗯，照规定是安尼啦。照规定是安尼，啊，若是食过两一个白手套去安排家己嘅人哩，啊，就是咁款。其实咱台湾国管市的迄个地方选举委员会啦，内底上场干部一定拢是首长的上亲密的，无论首长家己本身的，拢安尼啦，拢安尼。对啊，你那一做首长，你没用过当有钱啊？我当然啦，啊，老人，真的新北的你咧，唔叫我讲，我做首长啊，哪里打把面？绝对是中央官啊，有你要直接把把面书提，面书书提烧掉啊，你讲就烧掉啦。把面上，好难的，把面上，好难的。唔系，所以这。中央哦，真，我那话是选委会啦，吼。中央选委会哦，真呀，卖常常甲我讲个必要的时阵，这表示个紧急。官威啦，官威啦，这表示个紧急。这未生气哦，够啦，听到你未生气呢啊？啊，刚才咱听到都生气个，都用语个，但是拍电话你个都生气个，违反呀。咱看到人一张厝咧签咧，差点咧即个相对，相对啊，甲伊讲必要的时阵，我来派下属去养啊。你要讲咧，必要的时阵，我派下专销，绝对袂安尼啦，无交你绝对袂安尼，靠个人安尼。啊，就专家拉我啦，对啦，去地亏少数个人咧，先去甲相对搞个少点。对啊，哦，对唔对？我说，什么叫做必要？你跳到先咧，啊，跟他的张华威啦，啊，讲啊，就是讲啊啦，讲咩？讲什么什么啊？那是讲艺术之类的，我就反正就讲官位啦，是完全艺术的，我差不多司机也是时阵，人家介入来就，所以并无紧张，啊，咱第一点咯，
咱三点节目开始，讲阿姐妈要半点钟，阮一个金龙三位，阮笑的好过啦，对不对？咱你这次好过啦，这代真正好过，这代真正受气啊，受气啊，受气啊！这代真正两公，到遐近啊，你阿个读着这种个，你讲讲真正两公，等下记的记到去，人打电话来，顺便受气，你就当人讲讲。安静，安静，冷静，冷静，安静，安静，讲啊！我讲啊，我来了。我讲你那心里头真正的受气，我真正过来都解受气嘛。不是，啊，我受气的时阵，真好，我来讲个话，我先停落来，我停了。阿志大哥伊无停，阿伊伫讲啊，你快啊，那你讲一下就对了。来，对，今仔日开始，今仔日是这个叫七月十八号嘛？七月十八，今嘛是三点二十九分嘛？对，今仔日开始。家人三十分啦，三点三十分到期啦。三点三十分，从即马开始，家人的代志有必要的时阵，阮才通报到。华人，有必要的时阵，阮才报这个新闻到。所以两位话，可以做，这个可以做啊。红白无缺，就是太监。啊，恁白无代无是抓兵太监。应该是阿美食过用，即个手转对。嗯。结果。都等了几多下就发现，等他下啦，对不对？我多，我快一个十，哦，我刚才进攻，哎，下面这个的，好个好个好个，哎，看八看九，看五八六六，加上来。拢亲像，人去摇拢安尼一些像迄个头皮屑安尼硬硬过。哦哦。啊，规身躯哦，迄衫穿起来吼、哦，嗯，一边拢白白，一边拢白哦。是是。迄个说硬筋蛋，硬筋蛋规一直过哦。哦，那你讲真好过。足白足白拢是，食正白拢食袂好。那伊就讲无药包甲无药啊，嘿。啊，食咱无药啊，包甲无药啊，无药包甲无药，嘿。食恁个。真是多单吼，真是各一边皮同款嘞。我即马家己的身躯，家己讲着吼，家己暗暗欢喜，暗阿笑。嗯嗯，这是在幼年一边卡无去同款嘞。哦，这是足欢喜的。哦，是是。啊，你食偌久啊？我食七罐嘞啊。哦，食七罐。哦，安尼袂歹，安尼袂歹。啊，即马袂够嚼，袂够嚼吧？食七罐，我头下是叫七罐。哦。在做咱知影。未经的，我就继续继续来使用。嗯嗯嗯，按住食七罐，今麦个叫五，今麦个叫五罐。哦哦哦。嗯。那真正伊安那跟咱捏起来同款呢？讲到咧澎湖外欢喜，你敢知？哦哦。我有我爱电台有啊吼，电视台啊，挂播好，是。你卡电话来叫我改这吼，我直接甲你。广告咱的药啊！我讲我开恁的钱哦，我家己欢喜感觉的无效啊！我讲我食先拢遐好，你敢知？我只可能时间未甲所谓感觉，我家看嘞。我九十一岁啊，是是是，我你先那个讲那简单哎。我只是走路无摊，这里广告卡头，乌广告卡我欢喜。啊，上我是甲你借问一下吼。你迄要偌久啊？你迄皮肤的镜头要偌久啊？上偌久啊？哦，真久啊！这钱啊，这会使讲十年啦。哦，真侪当然了，对啦。从安尼钱就是一直食药啊，现在解毒的什么药啊，汗药啊，是西药啊，汗食注射有效，注射，注射会对，啊出来，啊来不会呀个，哦。啊，食咱这个真正有影。我那天人咧见证，我意思是讲，咱爱有影唔才通讲，就照咱家己的经营讲安尼就会使吼。啊，你讲较早迄种会溜皮，安尼就对啦，拢会溜皮安尼。都自然变的啊，都。啊，去我先生看吼，拢讲我是皮肤干燥。哦，皮肤上大色嘿。啊，讲干燥奈安尼，伊讲你尿内个皮肤拢红的，拢溜卡啊，啊，都溜干燥啊。是。叫我白一食较济哩，是。啊，我一日八波生啊，做白汤嘛无效。哦，对。你那个继续使用落吼，唔定皮肤甲你吼。唔定你即摆皮肤的毛也挺多，点点出来，零工你阁继续使用了，你会发现就讲，哎，阿遐嘛袂歹，阿遐嘛袂歹，阿遐嘛袂歹，我会继续买。也小孙咯，对阿奶阿娘阿一孙呢。这都好诶，是吼。这真正有影，
会看到这足少年的啦。哦，真好，真好，真好。我真正我甲人，我通甲人讲我的名，拢无人爱相信。哦，有影，我刚我怎么无看到人听你的声，听到到底啊足少年的感觉安尼。人讲问我讲你食啥物，我讲我食的吼、哦，是虽然是真贵真有价值，我安尼甲伊讲，看你会看，你会出来食无？看你是爱钱也是爱身体安尼样样啦。我真正头啊，我嘛唔甘认的，老岁人你都知啊，那个老岁人都欠的啊，哎，实在哎，遐侪钱的呢。我那有好上当啦！我这拜个改叫五环，我拢从头先感谢，是啊，钱都用，啊，你好，有对开邀请，好，啊，等下来你带对位啊，带对位啊。0800-5668-668 吼，这个电话是咱中国边付费的缴费专线电话。来，听众朋友，咱独家的见证单吼，听阿足清楚。圣山喜多山，食皮肤，食好足水，互你家己忙甲足欢喜，足满意，有够济啦。咱就为这个台北土城的陈太太就对了啦，伊迄个皮肤是已经皮肤变是已经带足久啊呢。伊讲有药，我甲无药啊！啊，医生注射滴落啊，人工落去加去啊！啊，医生跟咱一句话甲讲啊，你个皮肤干燥，啊，都未好啊，都无效啊，都继续药啊，药啊嘛，抹做些是无效，就是无效啦吼。所以听众朋友，咱平常时哪有听咱个见证大，咱拢会去听着讲哦，啊，我食无几罐尔，我皮肤感觉讲足水呢，啊，望着家己足欢喜呢。咱拄只听了这个啊，代表这个啊，土城陈太太。伊有皮肤病，家己皮肤病食好啊，搁再互伊家己望伊身躯，望甲足满意，安着知影讲咱青山喜多山是遐尔啊神奇诶物件啦吼。0800-5668-668，0800-5668-668，感谢。0800-5668-668吼，这个电话是咱中国边付费诶缴费专线电话啦吼。来，咱即摆一处个别信山公司产品十罐的朋友呢，咱都加上三罐以外，咱有提供真侪精品，要来赠送给咱每十罐的朋友。咱每十罐的朋友呢，你会当个金平底锅一支，你要金电风一台，金毛毯一领，你要个金信山公司另外有30粒真的惠安锁、金立明、保顺健、喜乐清、软骨锁30粒，这拢会用得。咱一道经济行为完成，啊，另外一处呢，个别生产公司产品五款的朋友呢，咱都加上一款以外，咱同款有提供加些精品，为了赠送给咱买五款的朋友哦。咱买五款的朋友呢，你也当个金沙加是保鲜盒一组，你别个金保温杯一支，金特殊玩具哥一条，金短用的喷射一盒，你别个金无环境一些头毛精一款，无环境一些啥子一包，隆重迎迎接。咱一道金一行为完结，0800-5568-668，感谢。来接下来，咱们邀请听众朋友呢，做来欣赏一首吼。这是咱三杰帮太太来点播五木演唱的歌啦，一首叫做《那个野马》，是自的中山千里。
他呀嘛是一人无无一座山岩啊我无法难过悲しい苦よ あがわぐ風情つしなと あわすりょうてに過酷な風が 今日も今日も冷たい急ぎ旅似ている似てるぜ助けた女惜しのお前にほつれにまでも看了一つに罪が入り抱いて女房呼びて宿で聞けば聞けば聞けば亭主を訪ねたび長どうす一本わらじを履いてどうさすどり追いともしやす疲れて手に手を引いて基礎は架け橋なく行き渡れこれがこれがこれがまさきちお気に入れ来，感谢啊！咱个等下到咱台湾南区乐播的节目现场，转国免费的叫会专线，空不空空，空五八六六八，电话会在时啊八点到下午的七点啊，弄专人来甲咱做接听，无清楚无了解，电话甲卡过来，公司拢会先困，来甲咱做回答哈。好来，咱个继续啊，来个进行这部看新闻哈。这中共哦，今麦讲咧开一个讲了这个三年第二十届的三中全会安尼啦。啊，这个三中全会是咧专案专案，唔知咱不管，但是对中国来讲，听讲这是很重要的一个会议的对。就像恁什么人大会、三中这种感觉没有对哈。啊，这个三中全会今仔日特别结束啊，你咧十八号嘛哈，今仔日要结束。
不哩个啊，煞常常传出讲中国的官方的媒体就是新华社啦。新华社呢，伫15号三中全会开幕的迄天啊，用几万字的别个吼，哦，啊，甲这个、这个习近平啊，铺上挂红灯、挂天顶安尼，就对甲俄罗斯对边去，讲伊是一个改革家啦吼，什么种种话无诶，欸但是奇怪呢，这习近平较早就爱人婆，这大家拢知影嘛。嗯。哦，习近平伊都哎，这独裁者拢安尼啦。对。就讲想要听婆，但是突然间就是伫今仔日，而且了这个三中全会结束的即天，这篇了这个婆习近平吼，拢总是几万字的迄种了这啥呢？迄个图啦吼，加迄个网页，讲突然间怎对中国的网络怎切掉了？抓无伊，抓无伊，抓无伊，这真罕见就对啦吼。啊，引起着一挂中国人，包括着外国这边咧注意讲，哎、欸，习近平咱们当时学了客气啊，一批破料过头，破盖起个起点都赔哦。他们吗？无可能啊，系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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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所以暂时中国传出什么你敢咩啊？同时讲习近平中风啊。即嘛传出这个话啊！进前唔是讲的孙嘅姓林啊，姓啥啊？啊，老刘啦，老王传啊，必要的时阵，阮老婆的迄个血更有生这个刘啦。啊，生刘因算迄个因的健康团队、医疗团队是甲建议啦。嗯，讲袂客气啦。讲开刀是有危险性啦，啊，个都一定爱开刀啦。嗯，啊，但是伊目前伊所谓的这个脑血瘤啊，个细粒啦，拢啊归去生食，还要落去控制啦。嗯，啊，等到我讲控制啦，佮好一直大海，甚至佮做拍算。嗯，是讲咱勿听过同唔难咧讲啦。对啦，对啦，对。啊，但是即届就是佮加上讲，即篇咧破新见平破甲破上挂同挂天边的这种文章有无吼？佮由中国的官方的媒体发布出来，这照你讲，无可能会删掉啦。嗯，无可能会删掉啦。啊，我突然间怎删掉啊？呢？是安那？啊，无做解说。啊，是用公定风啦。啊，无做解说，所以必要的时阵，我还会去了解这个清楚。哎，什么意思？你哋什么人啊？金小胖唔是我那传闻讲，我那公信中听啊，伊是做嘛？金小胖传闻我已经死啊嘞！我那下看到，迄个唔是金小胖嘞。啊，莆田不是同款，莆田嘛是我统统死啊！我即摆看到是客心尔，啊，这独裁国家拢固在讲，但是因遐拢无发生着，像即件啊，讲突然间俄罗斯新闻拢中国的官方媒体家己切割的啊，恐怖的，我家己切落来全无去安尼，啊，所以中国这边家大家咧议论安尼就对了吼。你要讲是毋习近平，若毋是闹中风，啊，若无就可能错个安尼啦。啊，这代志嘛引起着外国我咧注意啊，哦，啊，奇怪。这刘大兴习近平的作风你看安尼吼，啊所以结果是安那咱家吼，可能了解者，哦，啊必要的时阵，阮生产公司再派出记者过去了解，啊习近平给他讲，为你想，啊听讲你掉风啊，啊来来哦，就简单一个插回啊，然后咱做一下啦吼，啊后尾是安那咧删迄个文章哦，咱都想拢无。不是，我其实这每一种型哦，迄也是个看哦，迄是恁不是好啦。伊个型哦，习近平那个型看了够侪，唔知影呢，所以我不要讲呢，因为有个人写过迄个型，看了就嘛是足健康啊，啊但是伊个型看了，食过牛迄个型看了就无健康啊。哦，伊个型看了就无。啊，你个像侯伯村啦，侯伯村嘛是拢像习近平这个型，可能无伊个大度啦。蔡文嘛一种型，系啊，啊那嘛是食到八十几岁啊，伯村都九十几岁啊，蔡文食到几岁啊？蔡文嘛是八十几岁啊，八十几岁，蔡文嘛是。蔡文人家无滴啊哩，蔡文错了。是啊，是啊，更能耽误啊！耽误嘞啊，耽误嘞！你来电指挥我嘛？哎，就来电指挥我，你我那样来电指啊？对对对对。你所谓说出家人哦，唔安呢？你要做事情。嗯。那出家人都称臭皮人呀嘛，对不对？啊，你伫湖光山死，也是伫湖光山附近死，也是伫咧平溪遐，我不管。嗯。啊，是抓路安尼，我用一卡大水缸，啊用竹挂卡人啊坑人内底，啊七三八三啊送去到关安尼啊，迄个做大城市。嗯。啊，去到大城市了，啊他妈甲烧烧的化化了，可是安尼规队车队来来去去安尼，可是甲送登来到湖光山啊，无聊。安尼你敢真正素在解封？真正讲全无方法，无啊！人迄个以前当中嘛要起起来啊，以前当中我咧个看诶，两三老管咧，结果免过话久又搁变钱啊！以前嘛咧个做当中啊，改做迄个改新闻做之前当中啊，以前当中有个人
南米菜菜地的不公山内底就是对面的金嘛，嗯，就是嘛，嗯，差不多安尼啦。啊，无你就看什么呀？看那个咱台湾讲，不是讲过是叫什么政治大学，嗯，啊，对金瓦哥大学讲，伊迄个大门里边啊，佫有财商界几个上。对。台湾那个财经啥，拢有财经派这个哦，啊不怪对，派了南一中啊，南一中不是等于北，为了建中啊，建中建中里的做派这个，啊不对啊，对对对，那种搞他，不是那个安尼哦，要爱爱的建中我都处理，建中先大贵的请来，啊我换成你先个格格在意的。建中的做法就是安那，就是讲你叫我来做派这个大众耍来，我唔干，嗯，啊但是讲啊那那是譬如是圣诞节啦，嗯，啊是过年啦，嗯，啊是建中的好客，是也是厉害。哎，啊，是迄个蒋介石去生你去讲就对啦，迄当上人家家己去发挥创意，看要安去搞木棍的就对啦。嗯，哎，蒋介石当上红木跟木皮印登起啊啦，什么奇怪装红还是啥装，拢改用就对啦。啊，你嘛晓得啦，老大明古早人条件啊好，啊，蒋万蒋介石是吧？蒋万安，哎，这个算蒋介石伊的这个做干阿孙嘛，算干阿孙嘛。啊，看着恁家己的祖先啊呢，恁俩做。我安当上，我安尼无意啊，就尴尬啦，对不对？所以这阵妈无啥感情啊。就真正伊那做话，不是蛮哥，蛮哥是个咩啊？嗯，不是，大家拢讲不是啊，大家拢讲，讲因老爸还未想见国师咯。啊就，做啊做蛮爱大家的囡仔，你讲咩？做我两个人养的，我来养爹咩啊？哎，真讲就是讲的。来，咱今日第二这个气象，我看到上新的报告啦吼，你讲咪？美国模式啦吼，有一讲咱台湾伫后礼拜二三，嗯，会有风台对华联礼拜，哦，会有风台对华联礼拜，即嘛可能有三粒地的三粒沙啦，啊，伊即嘛咧讲话讲即个风台迄个会对华联礼拜，可能用七十几两粒的哦，哦，一旦若形成的话就伫台湾的边啊啦，未形成就变巴啦，啊，形成就是伫台湾的边啊，啊，美国有情况。原本即马看形成有可能是轻度的，但是有出来到华人边中度的啦，中度的，啊会对这个当兵的海对华人入来咧，哇，这个对华人入来，我就想到这代志大条的。啊，华人即马听伊讲讲，因为这厝的地震了，有无？规个华人的观光业非常蓬勃啊！啊，你特别听啊，拢蓬勃。啊，这问题是足奇怪，因华人关的关照拢唔捌看过，拢无意啦，系啊。你的工作我去想着，我无意，我无看，帮你摸啊。班盘是归班盘，但是问题报关机，你我来负正大责任啦。嗯，因为你行为，我台湾人看未爽，你知无？嗯，对啊。啊，你做台湾人看未爽，咱有一种那个要怎讲啊？一种，那是要讲什么心理作用啊？就是讲。你以前做成的这个华人，我那袂爽伊啊啦，起码把个你无咧做安尼啦。这个唔爱去华人，什么原因有必要的时阵，我再来查好清楚。无，啊那旧我较早是阿扁啊，伫个做台北市长，我阁捌去。自从阿扁啊唔捌做过台北市长，到我起码看几冬啊，我唔捌去过台北市看过。嗯，无啦，这个华人这吼，咱讲真正你讲伊好山，伊讲好山好水吗？真正咩华人做在景色真正强，风景真水啊，空气嘛真清新啊。但是地震了后，破分期伊本来即嘛是国民党内底足重要的一个卡潲呢，哦对唔对？啊，因某本身佫是华人关的，拢冇看过，啊，就唔冇看过啦。嗯，所以华人的所求对你真正确定因某还佫有比例嘛，还是代理会议内底你无恶评？我爱去问看卖啊，吼，在有必要的时阵。你那去找看卖啊？无那后头一个电影，你今仔日来台南市啊，发生大地震啊，啊了影响到台南的这个做明星啊，什么工作？你看黄伟哲两三天、两三天就做电视，合约还是什么？你想到落成就安尼啊？对啊，一定是安尼啊。但是我都无啊，无以外，人也未找人呢。啊嘛，无讲的，每天嘛无去用呢。啊，无去用呢，足奇怪。咱是知啊，这段期间过来了，是。徐小新那看的暴风雨，拢会感染，就得个，是不是啊？那个，好，有必要的时阵，咱再来处理。要不要？来，单刚上差不，刚上好无聊，两面再个倒等下。大家好，我是陈永雄医师，你现在收听的是 FM 97.3绿色和平广播电台。人讲君子交陪，以德会友，今日秀来天气。介绍你品质纯正的高山乌龙茶，互相来交陪。感谢你这几年来对电台支持。介绍正港原产地高山乌龙茶，清香的茶叶，每一片拢是咱的用心。青茶降火，熟茶润喉，
每台斤优泰1200元，专人送到府上。2973-0409，2973-0409，绿色和平，真实有感情。Baby， 今天开车出门玩？不要啦，你知道现在出外不仅马路有三宝，还有名车满街跑，万一撞到赔不完，想到就晕倒。别担心，我帮你准备了终极车险护身符，强制车险先打底，第三人责任保险再给力，超额责任保险防万一，三件齐发最安心。最重要的是小心开车。以上广告由保险业务发展基金管理委员会提供。你敢知影为什么有性别平等教育法？因为要透过立法甲教育，教囡仔真正了解尊重双方差别，唔通让囡仔因为不同性别特质受到霸凌歧视。嗯，安尼是为着每一个囡仔，咱来打造快乐合适的优生校园。4月23-28，在台北市华山1914文化创意产业园区，有性别平等教育第19年特展，欢迎关心性别平等教育朋友做伙来当导演。以上广告教育部提供。乖孙啊，你提这只 OK 棒甲医用嘴炎是要创啥？我要提起网络拍卖啊！袂用的哦，这物件拢是医疗器材，爱要有冠牌业有相许可执照，并且爱有实体通路店面，才当申请伫网络卖哦。阿妈，你哪会拢知？是药师有咧宣传啊！会记得，一般民众将医疗器材提起网络拍卖是违法的行为，相关会当罚200万哦。以上广告由市政府提供。哦，出来！哎，开冷气。哎，冷气是绝对的妖怪呢。哦，杨哥只要简单清洗保养，就会当新的咯。我知，如果每两礼拜至三礼拜就要清洁一摆，会当新10%的冷气用电，过到户室内空气清新。哎呀，冷气如果还用较慢的清啊，甲清水洗，冷气再当两个清电。今年热天清电，为洗如果开始哦。以上单元是经济部能源局广告。我们是伫这在等待，我你轻松过日子。小李小李，就是点赞，我到边输赢，我到边输赢，票投一切难关在等你。喙齿若要顾好用，咱来赶紧来使用白砂丸齿膏，配合正确洗嘴的习惯，真正会当互你齿花喙齿愈洗愈健康，愈洗愈洁白，真正有效一条齿膏。欢迎啊，电话专线拍互通，台南控六79450079，台南控六79450079，感谢。0800-0500-6688吼。这个电话是咱中国边付费的电话专线电话。来，边只有一个话讲，来个听众朋友做报告啦吼。
咱首先这个活动吼啊，这是咱台南市中西区民族路不头港综合宫。咱这间庙宇呢啊，建庙至今已经有200多年的历史。后生的神明主要就是北极玄天上帝甲主太夫人嘛。本宫伫西元1984年有来做一次的重建啦。来到今年嘛，已经40多年啊，所以管理委员会决定要搁再重新来做修建。而且本宫呢，诚心来邀请全国诸位善信大德，咱做伙来斗三工来重建庙宇。咱有意思啊，要重建庙宇的朋友呢，咱庙里一支电话，当来卡来做联络事项，0928-381-899。0928-381-899，咱找敖先生收。啊，庙人家有咧欢呼啦吼，咱啊诸位先生大德，咱观看啦上10000以上，咱就将咱的啊这个大名雕刻伫石碑顶面头做一个永久的纪念啦。另外就是咱台南市龙宝宫吼，咱伫今年中元普渡的时间呢，甲定伫新历的8月20日。就是古历农历的7月17日，下晡3点呢，伫庙前要来举办为咱境内的邻里社区吉安平社安静和平。啊，而且咱邀请呢啊，众神大德来到大前团拜庆赞中元啦吼。咱普渡金每一分是100，普渡米每一分200。啊，那普渡品呢，内面有包括金纸、银纸，咱每一分是1000。如果咱若是讲拜完煞要将这普陀品收回，当下平安，爱直接来庙里收回。如果咱若是要捐出去的朋友呢，咱直接甲庙里来做欢呼交代吼，啊，会由着本宫的爱心会啊转进户给收入户，啊是其他的绿色团体啦吼。啊，有意思要来庙里遮做登记啊的朋友呢，咱台南市龙宝宫伊的地址是台南市。东区中贤路575号，台南市东区中贤路575号。啊，若要用电话登记呢？龙宝宫的电话0626-95115，0626-95115。以上多谢感谢。来接下来，咱们邀请听众朋友呢，做来欣赏这首的歌曲。这是咱沙田埔吴先生来点播阿星演唱的歌。政治就是安尼算。爱靠我是啥物？爱靠我得买啥物？当年那条马来马去，如今变成一出戏。政治就是安尼算啦，政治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还好伊安尼算。爱靠我是啥物？爱靠我得买啥物？当年那条马来马去，如今变成一出戏。政治就是安尼算啊，政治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办好安尼算啊。来哦，您敢嘛做会记？一个话像赵孟成送一个，一旦啊出代志，这就真大条了。当时民进党的立委，大家就伫咧立法院主席台头前大声喊着：“爱克华卖台啊！”对中国来签掉爱克华，台湾的主权就会先被牺牲掉。爱克华是三台官的卖台骗术，恁敢嘛搁会记？台湾甲中国签爱克华，问题就是失业、失业、失业啦！我拢会记哦。爱克华是啥物？今嘛啥人有记得？马台啊，早已经签了，台湾也搁剩几年。政治就是安尼算啊，政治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办好伊安尼算。爱靠我是啥物？
今嘛啥人有记得？马仔阿狗已经签了，台湾也做春几年。准备就是安尼算啦，准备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放好安尼算啊？来哦，再来唤醒一下大家的记忆。签一个话，这种无平等的条约，这是为一中的市场来铺路。一个话，只敢有少数的财团得利，多数的传统商啊，全部拢总会受到伤害。一个话，就是从台湾的命脉输入中国的口岸，这是香港化的开始。一个话，一旦签落去，十年来台湾所有的产业拢爱对中国开放九成以上，到时阵问题将会无多少消息，这拢是政治阿讲的，你敢过得利？查拉到底是什么？无人敢讲真怪奇，历代协议哪无终止？当初大家是嘛想呢？政治就是安尼算啊，政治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放好安尼算，查拉到底是什么？无人敢讲真怪奇，历代协议哪无终止？当初大家是嘛想呢？政治就是安尼算啊，政治啊就是安尼算。问题是你敢买？放好安尼算啊！哈哈哈，这不过是当时咱换一句话多念千万句当中的几句，但是念啊多，你有听到一句话是会使终止的无啊？好嘞，感谢啊，咱哥等来到咱台湾南区乐部的这个现场哈，转国免费的机会转线，0800-0500-6688，电话一直是8点到AM的7点啊，咱用专人来甲咱做接听，不清楚不了解呢，电话甲卡过来，公司都会先困啊，来甲咱做回答哈，好来。这个现在少年人啊齁，有当时啊齁，皮肉好算啦齁，但是齁，你皮肉好算要算一个十八块就好齁，不能算了过头去，尤其是那种吃的东西不能拿起来滚生笑啦齁。这今日啊发生到这个罗罗山呢，有一间真有名的卖冷饮的齁，就是卖凉的对齁，卖凉的这个店就这间听说最有知名度啦，我本身不在喝那个酥油饮的，你说他不知道齁，但是这间讲做知名度啦，啊，伫咧即个做新竹的关埔分店啊，这发生着一件什么代志呢？一个女店员啊，因为啊，这个人客啊，拄啊伫咧因咧休困之前，会差差不多一打久的时间，甲听讲要始终着做凉的啦。嗯。啊，那照规定着阿袂关店的，阿袂休困的，唔使做嘛吼。啊，结果发造成着这个女店员哦，凉工啊，不爽袂爽的对吧？嗯。哦，啊说，啊都拢咧看物件啊，你嘛在听？我唔着个做个做，啥物准备啊？你配药啥会买过？啊，因为这人客是打电话来请啊吼，结果呢，这女店员竟然安那呢，叼过一滴个嘴来对哦，滴个手来对，配迄个嘴膜啊，啊配嘴膜了后呢，这手把规个啊拉皮啊拉个料啊，你就对了。啊拉拉了后呢，啊个大干叼叼来去泡一杯吼，安尼叫人生气啊，你就对吼。啊不但安尼做，咱较早细汉去梦见那个假人仔呢，啊这少年人来练哦，我见过去做影片的。夹起你把毛都去报呢，系哦，你是翡翠那是翡翠，迄阵真正有啦。哎，他少年，他夹人仔啊，夹人仔啦。啊，这嘛唔是啊，伊个公开个耍了个家己个名啊，拍出来，你听下唔好。哎，后头好大就对啦吼。啊，你个这件代志引起着这个网络的火，大家硬谴责就对啦。讲啊，你做一个店员，他会使讲人客订这个冷的、热凉的物件，你个翡翠碗啊，个手啊嘛。在心里头告诉伊啊。好。即摆来就团结就是来啊，对吼。啊，即摆引起着人的谴责了后呢，如今啊，这个就做啥呢？这个女店员通可能啊，
爱面临着店方向伊要求赔偿偌济，450万呐。店方在甲要求赔偿400万，名声受损。嗯嗯。哦，我这个店，而且因为这个代志，我这个店得来个河南来，这个做啥做店家？了解了解了。哎，买这个店头在俩讲了对啦吼，阿公可怜哦，爱那个叫赔450万安尼啊。啊，另外呢，这个女店员呢，有哪有人讲出讲伊过去安哪安哪拢讲，咱就无讲迄事例来，咱不管啦吼。啊，这个时候咱讲讲这少年囡仔哦，真正恁要深爱这个，伊这个。女店我问你，那店家真正来提个要求吼，损失的金额450万的话了，对啦，你敢赔去？两赔去450万，除非讲你都好嫁人、渣嫁人出来打工是咧心塞的尔啦，吼、嗯。啊，但是到尾有时恁是大人啊出来负责，哦，对不对？哦，所以即卖即个了，这网络上哦一面倒，差不多拢支持店方讲，这女店人家过倒了，对啦，哦，450万甲过安尼了，对啦，吼。啊！这老仔是，这囡仔头壳是咧想啥吼？较早咱妈拢做过囡仔，妈妈拢讲过啊，对不对？我妈妈是老师的，这个背下来家己揽物件，哦。那么写就写。啊！但是咱唔教唔知啊，这不可能啊！这样是这摆拢翕个影片，我啊做足欢喜啊，咧做笑到个样，啊当然啦，先生，要叫你赔450万呐。花450万以后啦，针对小个对花钱哩，可能免甲450万，但是咱讲450万呐。那你叫你赔300万，你就分呀啦，哦对不对？那正常，但是店赔300万，赔10万、20万，你就分你。哎，不，你看店方的名声损失，这些是无法断估计啊。对啊。哦对不对？哦，啊，即马这间的背景都大家拢吹讲，伊咧叫做口水珍珠奶茶啦。哦，那我咧甲笑就对啦，哦，啊，加上安尼啦。错掉咧。啊对啊，啊所以中部咧就发现比较提高对吼，可能比较提高。啊！这提过我是建议法官哦，伊蛮计较，人店方讲偌济，你就计赔偌济。因为迄个名声吼，一间店的名声，唔是用钱来算的。啊，店方感觉我的损失，你爱赔我400万，那你的法官你就叫起讲，该这你来驾驶一下，哦，按下驾驶就对吼。啊，结果昨个发生着什么代志呢？昨个发生着一群囡仔稀稀哗哗走入去一间大卖场啦，啊，入去大卖场了后呢，我从迄间档口甲跑开啊。那个冰淇淋，那个贴毒啊，你冰沙啊，我等下我出来玩啊，我啊来对有做者那个冰激啦、雪糕啦，什么种种那个冰淇淋，哎呀，冰淇淋那个，好贵啊，哦，啊这个有啊，都是来对啦，有啦有啦，我都是来对啦，那个超商那种那种没人去弄，啊，当然是啦，不过不了不然，啊，当然是半暝的时阵啊，我这店我无滴咧，我店我嘛是拢各地柜台，伊个开放式的。你买你就是自己拿東西去櫃台拿銷而已、啊、其他的所在他店員就說沒人客人他就在那裡他就去走去那裡但是這個超商我們說真的那個店員也真的過了太寒因為除非說他的病毒是放在另外一個視覺的部分眼睛在櫃台看不到、他這樣他泡好幾粒把這個冰品裡面的雪糕啦冰淇淋啦把刷刷冰那些南瓜鞋子怎麼扔進去那個病毒裡面抓两米啦，抓袂起就阿多平平，安尼阿顶面比如佫夹含起来，安尼就对啊啦，吼、哦，安尼啦，大家在嘻嘻哈哈，一下滚生笑，一下笑到对面去，安尼啦，啊，这哎呀，佮他翕做影片，都无希望咯，又佮红咩事啊？啊，那恁那门无佮拍开啊，做婚礼啊？啊，哎，那迄种物件无说啦，佮你试起来，哎呀，哎，就是内边冰一罐的冰淇淋啦、冰激啦，安尼，互你若要看到啥物爱食，你都。门甲拍开啊！那迄种我知影啦。不啦，这，刚才讲的是，即卖少年家囡仔，伊知影人爱耍，搞一寡无事生的噱头啦。啊，其实袂普及，网络伊当作安尼些是趣味啦。但是伊唔知爱负责任啦。哎呀，怎？即间所有太，迄个超商就是莱尔富，我对这个少年家囡仔要甲提个数，要甲个，你要求赔偿啦。啊就安尼啊，迄个真正拢爱甲过过。所以咱的少年家囡仔吼，迄个法治观念做歹，法治观念做歹，伊认为讲迄也无啥物啦。你上贵水外地迄个饮料内底含咪讲咱报一件无，有时阵囡仔搞迄宠物的迄个啥，健康啊无，放伫迄个边啊顶，也袂用边那个装咧。因我咧想，因唔是，因根本就唔知讲因咧做犯法的代志，因嘛唔知讲这个事后人啊，主家店家要求赔偿。那个赔偿的金额多大条？日本都唔知啦。唔系啊，系啊。
应该是因拢知这是唔对的，嗯，但是因唔知效果会这么掉，哎，因知效果再严重了，对啦，吼，所以囡仔咧算啊有一个站站，我较早咧个妈个一个讲卖还知影，嗯嗯，这唔对啊，偷偷摸摸三家半暝，啊老师来问的时阵吼，问到三家咧偷偷喺度对啦，啊这个但是呢，他那个嘛未个较想听多，起码就是都是播五煞有网络啦，嗯。应该再个翕相，甲摄影起来，甲铺伫网络，再咧大条啦。嗯，无其实恁啊，私底下算算去点做，抓到妹妹，即个咪是不能啥。嗯，有可能私底下啊那吹巧过一点钱安尼，准都算。唔是即个网络铺出去，一般咱若讲看莱尔富，哎、欸，我看你那边咧冲地啊，靠呀，我连敢要去恁莱尔富咩？食一个冰激凌，我唔敢食。人诶，变成安啦，诶，认为讲即个店家的管控无成，变成安尼嘛，个一个人才大声呢。啊，规个爬入去你的冰箱内底，倒当面在底下升啊下下叫，啊，竟然无出来制止，哦，啊，这个变成莱尔富本身。